3点是激烈性radicalness， 或者是爆炸性。第9页讲经。比喻的第2个特色是吊诡性啊，那吊诡是因为很难接受啊，使人抗拒耶稣的比喻，是因为没有办法立刻做抉择啊。这个是耶稣比喻的激烈性啊，那个激烈性就要人立刻做抉择。这个激烈性也是另外一种吊诡啊，因为耶稣讲比喻是为了要降低冲突性。耶稣讲比喻，其实很多时候为了保护自己，就是不正面跟敌人冲突，常常是敌人挑衅啊，问了一些不怀好意的话。为什么是许他的门徒都进食，你的门徒不进食？那就是要抓把柄啊。所以耶稣就讲了生活例证啦，新布旧衣服，新酒旧皮带。这种生活例证是转移注意力，而且呢是大家都承认的生活经验，而且耶稣也没有让你对号入座，对不对？就是所以有人说耶稣的比喻其实就蒙上一层纱，让敌人不容易抓到把柄，是耶稣降低冲突性、保护自己的一个非常好的利器，有力的武器。但是这里还是要面对耶稣的比喻，有时候是有它的激烈性。耶稣不是仅仅一位说明一般真理的人道主义者，他不是温文儒雅的哲学家，耶稣是神国的宣讲者。耶稣知道自己是在历史中最紧急的时刻奉差成为上帝的使者，他来了是要唤醒老百姓，awaken， 唤醒老百姓，要抓住这个时机。耶稣说：“你们能够分辨气候。”这几天我们一直天天在看天气嘛，对，昨晚上叫你们先看气象报告。我到今天早上觉得就说危险的，但是王院长还觉得说好像还好啦。他在中午，他可能看了更多的新闻啊，就说我们都会看气候分辨天气啊，却无法分辨这个时候。这个是路加福音另外一个比喻啊。耶稣说他是要在一个特殊的时机啊，要听众面对挑战，要做出回应。人子的日子如挪亚进方舟的日子，又像罗得出所多玛的日子啊。耶稣要他的听众毅然决然的、义无反顾的，你要做抉择。你是不是要像罗得一样就出所多玛？你是要像挪亚一样啊，就是顺服上帝，就盖方舟啊，然后进方舟。所以耶稣的警告嘛，如果要有果效的话，要引起人家的注意的话，一定要讲得很清楚。有人说新闻记者最喜欢作乱的，就喜欢夸张。你知道有一个那个网络的新闻台叫 CNN 啊。CNN 上一次台风的时候，他就说台湾要注意了哦，这个台风是什么强烈台风，而且考验台湾的101大震啊。然后我听说 CNN 就是喜欢那个搅局，就是喜欢那个夸张，喜欢危言耸听。不过上一次台风的确很严重嘛，对不对？那已经接近了强烈台风，把我们的台湾1万多株的树全部都这个砍倒。CNA 的这个 cable 嘛，它是一个网络上的新闻体。我先说，它其实上一次是波斯湾战争的时候一炮而红嘛，因为大家都撤退了，但是就是他们的记者留在现场做伊拉克的新闻报道，所以后来所有全球的新闻都依赖 CNN 我觉得耶稣有时候会像 CNN 的作者一样要引起大家的注意。要能够分辨时候呢，他就要讲得很清楚耶稣他是先知，他不是文士，不是啦，有某些时候是可是他大部分他是先知。你知道先知都讲那个人家不爱听的话。耶稣说：“我来了，要在地上点起一把火，
我要把火丢在地上，叫人家纷争嘛。人家说福音不是叫和平吗？和睦之子吗？和平之子吗？怎么耶稣说我来是要叫你们家庭起革命的？所以耶稣也不是启示文学家啊，启示文学是圣经另外一种文体啊，启示录就是启示文学，他会用一种模糊不清、扑朔迷离的一些记号、管啊、印啊、号啊，一些数字啊，让人家去猜测，他是在讲什么呢？密码？不是的，耶稣一定要讲得很清楚。所以对那些恪守传统、那些顽梗不灵的法利赛人来说，那些宗教领袖、祭司长来说，耶稣的比喻有一些时候是充满着火药味，充满着决裂性的火药味。好，那我们来看特别是马太福音21章，那火药味很浓厚。各位也知道，马太福音21章已经接近了结尾了嘛，对，已经接近了耶稣要受苦的时候了，所以他的机会不多，所以他的比喻就不再像是保护自己的利器了，他的比喻反而是火种是火药、手榴弹。21章有2个比喻一个是2个儿子的比喻，另外一个是凶恶缘故的比喻33节到46节是凶恶的缘故。好，那28节到32节是2个儿子的比喻。对，我们先看23节耶稣进了殿，正教训人的时候，祭司长和民间的长老来质问他。那也就是说，后面这2个比喻是针对宗教领袖祭司长还有民间的长老。好，我们先看2个儿子的比喻28节到32节。这2个儿子说：“你去葡萄园工作。”大儿子本来说不去，可是后来懊悔了就去了。小儿子本来说好去，可是后来又不去了。那耶稣，我们看31节31节的下半句，耶稣说：“我实在告诉你们，各位，我实在告诉你们。”再看43节，所以我告诉你们，加了这句话，意思就是耶稣在强调，注意听我告诉你们，31节看下半节，我实在告诉你们，税吏和娼妓倒比你们先进神的国。31节上半节，你们想这2个儿子是哪一个遵行父命呢？31节耶稣要他们自己来回答，哪一个是符合神心意的？也就是说，答案是显而可见的。好，那31节下半节，哇，讲的真的是会让人咬牙切齿知道税吏跟娼妓是他们最不耻的人物，耶稣常常亲近这2种人物，那也因此被质询，被人家挑战。耶稣在这个时候甚至说，税吏跟娼妓就是那个大儿子，他原来说不去，不遵守上帝的命令，可是后来他们懊悔了，他们信了，他们看见就信。可是你们呢？你们不懊悔，你们也不信。所以我实在告诉你们，就是耶稣在增强语气，耶稣明目张胆的指名道姓。我们看42节，42节是凶恶缘故，最后耶稣的挑战43节的43节，所以我告诉你们，神的国必从你们夺去，必从你们这些宗教领袖夺去，赐给那能结果实的百姓。42节说匠人就是法利赛人，你们所弃的石头，
你们所逼迫的那个时候，就指耶稣自己了啊，他已经做了房角的头块石头。神的国要从你们夺去，赐给那能结百姓的果子。哇，这耶稣真的是明目张胆啊，指名道姓。就是说你们就不得救，你们更没有办法进神的国。耶稣常常要保护自己，他因为跟你们，特别是做历史家哈，历史学家，因为我主要是教历史的，要做史家最好要活久一点，因为历史由你来评价，对不对？所以耶稣要教久一点，他一定要先保命嘛，对。所以每次一行完神迹，很多人跟随耶稣，耶稣就躲起来，耶稣到旷野去了。跑到安静的地方去了，没有人跟随的地方去了。但是耶稣在这里，他已经知道没有办法躲了，已经到了最后的关头了，他已经到了钉十字架的前夕了。耶稣为什么会被钉呢？那我们说，因为他常常讲犹太人不喜欢听的话，特别是那些宗教领袖不喜欢听的话。刚才是看马太福音21章啊，那其实耶稣在刚刚出来传道的时候，他已经有这个勇气了。那我们就换另外一个场景啊，路加福音第4章啊，这个比较不是比喻啦，但是就是要让各位对照着看啊。耶稣在传道的生涯刚开始的时候，他还是鼓起勇气啊，讲犹太人不喜欢听的话啊，路加福音第4章。22节，于国荣哪一位？国荣4章22节。众人都称赞他，并希奇他口中所出的恩言，又说：“这是约瑟的儿子吗？”各位恩言就是听好听的话，所以大家都好称赞他。他前面都是在讲好消息嘛，对。我传好消息是要给穷人啊，让被掳的得释放，瞎眼看见，叫受压制的得自由，报告上帝悦纳人的新年。其实这一段文字它是引自以赛亚书以赛亚书的经文。好，我们回头来看以赛亚书顺便提到这个以赛亚书61章，受苦的仆人最后一段经文。国荣再来帮我读以赛亚书第61章1到2节。主耶和华的灵在我身上，因为耶和华又高我，叫我传好信息给谦卑的人，差遣我要伤心的人，报告被掳的得释放，被囚的出监牢，报告耶和华的恩典和我们神报仇的日子，安慰一切悲哀的人。这2节，请问耶稣故意漏掉哪一节？有哪一句话是刚才在路加福音没有引用的？刚才我们是讲恩言吗？恩言就是很仁慈、很恩惠的话，好消息。但是有没有哪一句话漏掉了？报仇的日子和我们神报仇的日子，报仇谁呢？当然是报仇外邦人啊。所以耶稣故意漏掉这个，但是我们回头来看路加福音第4章。4章25节，我对你们说实话，就是刚才说的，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们以利亚的时候有这么多的饥荒，有这么多人饿肚子。可是以利亚都没有去帮助任何一个以色列人他却到西顿撒勒法的一个寡妇那里。西顿是外邦人。好，那另外接着27节，以利沙的时候，以色列有很多长大麻风的除了叙利亚的乃曼，叙利亚是外邦人亚兰国的乃曼除了乃曼以外，没有一个人得到先知的医治所以你看
28节，刚才22节说大家听到他的恩典都称赞他哦，约瑟的儿子真好，真出息。可是，一讲完外邦人得上帝的恩惠，他们就28节怒气满胸，就起来撵他出城。这落差未免太大了。不但没有讲报仇外邦人，而且讲上帝的恩典要临到那些外邦人。所以我想耶稣也是故意的耶稣是不是有一点鲁莽？才刚刚出来传道，要把自己送上断头台吗？这一次是差点就撵下抬下去了，这耶稣有点不识相，所以有人说他难怪被钉死。如果你一直激怒别人嘛，对，你一直激怒这些宗教领袖，就顺便解决这个解经上的一些困扰祭司、文士、长老为什么这么恨耶稣呢？我整理了5点，这个我们比喻没有直接关系但是我就有间接关系激烈性耶稣是不是像鲁莽，激怒这一些宗教领袖？我讲第一点，这是我个人的读经整理。第一个，我觉得耶稣他行了很多神迹他很得众望，所以会被嫉妒。好，第二个很基要的，就是耶稣把自己跟天父等同。我父做事，直到如今我也做。这个人说亵渎的话，亚伯拉罕仰望我的日子，这个人才50岁，耶稣才30岁，这个人50岁，耶稣看起来苍老为什么说亚伯拉罕仰望他呢？还没有亚伯拉罕就有了我。耶稣把自己跟天父等同这是最忌讳的事情。好，第3点，耶稣指责犹太人所做的事情是魔鬼，是黑暗之子，尤其是约翰福音，耶稣常常对那些就明目张胆的说，你们就是魔鬼，你们就是魔鬼的儿子，你们是黑暗之子。耶稣说我是光，我是出于神，可是你们是黑暗之子，你们是出于魔鬼的。你想这些宗教领袖他们怎么能咽下这一口气呢？好的，跟我们比喻有关的是下面第4跟第5第4个就是耶稣犯安息日，他犯了律法。耶稣有一些比喻，就是针对他犯律法、他犯安息日而来的。那第5点，我觉得这些宗教领袖恨耶稣是无故的，没有缘故的。我们来看约翰福音约翰福音15章，15章25节。我的意思是说，各位，当你需要把真理讲清楚的时候那也不要逃避啦。人家不会因为你不讲他们不想听的而不恨你15章25节，王玉玲哪一位？玉玲，请你来读约翰福音15章25节。这要应验他们律法上所写的话，说他们无故的恨我，无故的恨我。16章第2节玉玲，人要把你们赶出会堂，并且时候将到，凡杀你们的，就以为是侍奉神。人家杀你们，还认为在侍奉上帝，那个叫以父之名杀人就是宗教狂热、宗教的执着，就是为了执着那个自己的理想借着上帝的名字来杀人，以父之名而杀人那个是人间最大的邪恶。好的，我们回到比喻的 radical， 比喻的激烈性。耶稣有时候就是刻意的激怒这些宗教领袖。当然也会有人问那个实践的问题就是我们面对仇敌的时候或者是面对一些比较争议性问题的时候，是不是也可以像耶稣一样的激烈？
我们讲到的时候，是不是也可以讲一些惊风骇俗、让人震惊的话？那曾经有学生问我这样的问题我的回答是说，除非你跟耶稣一样，你预备受死了，你想死得快一点，你像耶稣一样破釜沉舟。我们接下来晚一点要讲凶恶的缘故，就是这样。耶稣破釜沉舟，原主先派仆人去，一个仆人去，两个仆人去，通通被杀，把自己的管家也派去，还是被杀，最后派自己的儿子去谈判。通常是如果是这样子，台湾的有钱人早就赶快移民到国外，对，或者把儿子送到国外去，免得被绑架。但是耶稣又破釜沉舟，他是上帝派来的谈判的原主的儿子，所以如果你预备受死、破釜沉舟，那你无妨又讲这些去刺激人家的话。通常改革会成功最好是缓慢一点、温和一点、慢一点那个成功会比较有把握一点但是我们的人性通常比较急躁，包括我自己所以需要等候。激烈是要在什么场合呢？自己想一想有时候要激烈，有时候要温和。有智慧，求神给我们智慧，让我们来判断时候。那我也觉得以色列的民族自我中心的思想到了新约的时候，已经到了病入膏肓的情况了，已经非常病态了。每一次一听到外邦人蒙恩，他们就怒气填膺除了刚才路加福音第4章那里我们来看2处使徒行传的经文，就是这个是犹太人的问题，不是耶稣的问题。使徒行传第11章，我们直接看22章好了。使徒行传22章21节，这是保罗的回忆主向我说：“你去吧，我要差你远远的往外邦人那里去。”众人听到他说这一句话，就高声的说：“这样的人从世上除掉吧，他是不当活的。”这个在使徒行传反复出现好多次，每次一听到要向外邦人传福音，外邦人要蒙恩，以色列人就怒气填膺所以耶稣也是到了这个十字路口的时候他到了时候满足的时候，他不逃避。耶稣用的比喻已经不是保护自己的武器了反而是他开始点燃火药，手榴弹已经丢出去了。我们今天要花下面我们今天下午我们增加了1个小时我看下面第4个特色大概就差不多了这个第4个特色可以讲好久，因为例子很多那就是夸张的比喻荒唐的比喻。各位你看那个英文字exaggeration 就是夸张的 hyperbole就是荒唐耶稣有一些比喻是像一般的常态，我们不是说日常生活的例证吗？生活的经历。可是耶稣有一些比喻我们可能已经被洗脑久了我们就觉得这个是理所当然。但是其实你再仔细想那个是跟一般的常态挑战向着理性挑战。那耶稣也是故意的，他就是要凸显那个冲击性他就故意要讲一些震撼性的话如果大家有兴趣特别是荣华老师将来应该做教导的人想要继续做研究呢，我这里附了一篇文章这篇文章也已经将近40年了那这个不是40年前开始被人家提出来的思想其实在于里赫，各位还记得吗？那个解释耶稣的历史，耶稣比喻的历史的第一个，我说现代解释耶稣比喻之父，记得吗？就是你们的
的讲义呢，解释比喻的历史的第一个约律河他那个时候已经开始有人认为耶稣的比喻不只是真实的生活经验 real life 也有可能是相反的。就是1970年代，特别1970年代开始越来越多的学者认为耶稣的比喻那个生活经验 real life 真实的生活经验是刚好相反的。那为什么耶稣要提这些荒唐夸张的例子呢？它跟日常生活的经验是起冲突的。我觉得有两个目的第一个我讲义有写要显示神国跟人间绝对的冲突。没写，自己写两个目的，第一个要显示神国的原则跟人间的原则是绝对冲突的。我已经讲过了圣经很多核心信仰基要教义是来洗脑的，它跟我们的本性是冲突的。所以当听众听到觉得扎心的时候，因为那个道正在冲击他过去的经验。神国跟人间绝对的冲突，上帝做事的原则跟方式与世界的常规、与世界的方式是截然不同。这是第一个，就是我以下讲所有的例子耶稣讲这些的第一个原因或者是目的第二个目的还是一样是为了吸引听众的注意。你讲的越颠覆人家的耳朵就竖得更高要达到吸引听众的注意。就我刚才讲的 CNN 的那些新闻记者他们但是要讲激烈的，而且要讲跟世界方式不一样的颠覆性的东西。好，所以我们来开始看看下面有多少个，将近10个比例都是跟常态理性挑战的。最有名的例子就是进葡萄园工作的例子。清晨进去工作跟傍晚，清晨进去工作8个小时，跟傍晚进去工作1个小时，领到的工钱竟然是一样多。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极端、非常过分的例子。对我们基督徒来说我们觉得理所当然上帝本来就是这么慷慨大方但是各位你不要忘记耶稣是针对初代的那些听众说的，对第一代的听众来说，是不是很难以想象？其实对现代人而言我觉得都不容易了，只是基督徒已经被洗脑过了我们比较容易接受。如果我再讲多一点，可能各位会发现说，有时候我们其实也是冲着这个比喻的另一边在走我先讲信息好了。进葡萄园工作的比喻，那个信息是上帝国度的原则，是根据主人的约定，根据上帝的约定，而不是按照人的贡献，而不是按照你的功能、你的用途。它有一个很重要的要节key words。很重要的一句话就是在前的要在后，在后的要在前这是神国的原则。我们就一起翻开经文来看进葡萄园工作的比喻。马太福音马太福音21章下午上太阳很烈一边冷气不够
对不起，我是讲几章啊？20章啊，20章啊，20章第1节开始啊。但是其实是从前面1章就已经开始布局了。我们没关系，我们先读这段经文哈。我们先把经文读完哈。因为这个比喻会讲久一点哈，所以我们等第1堂会稍微晚一点下课哈。20章我们从第1节轮流读到16节哈，1到16节。因为天国好像家主清早去雇人进他的葡萄园凑风，约在四出去，看见世上还有闲站的人，就对他说：“你们也进葡萄园去，所当给的我必给你们。”他们也进去了。约在五正和申出又出去，也是这样行。约在出去，看见还有人站在那里，就问他们说：“你们为什么整夜在这里闲站呢？”他们说：“因为没有人雇我们。”他说：“你们也进葡萄园去。”到了早上，园主对儿媳说：“叫工人过来，给他们工钱，从后来的起到先来的为止。”也在有出雇的人来了，个人得1000银子。是那先雇的来的，他们以为必要多的，谁知也是各人钱。他们得了就埋怨家主说：“我们整天劳苦受热。”那后来的只做了1个小时，你竟叫他们和我们一样吗？家主对他其中的一人说：“朋友，我不亏负你，你与我讲定的不是1000银子吗？拿你的走吧，我给那后来的和给你一样，这是我愿意的。我的东西难道不合随我的意所用吗？因为我做好人，你就容忍了吗？”这样，那在后的将要在前，在前的将要在后。各位，你先往前面看19章它其实针对彼得的心态那彼得的心态又是针对前面那个少年官的那一位很有心愿19章20节的少年人。我已经都遵守了，还缺什么？耶稣分那一切那个人就忧忧愁愁的耶稣才说那个财主进天国比骆驼穿针眼还要难。所以彼得就说：“哇，那这样我们为你撇下了这一些那个人没有办法达到，我们都达到了，为你撇下了一切咯。那是不是我们可以得100倍，可以承受永生等等？”然后各位看19章最后一句话：“然而有许多在前的将要在后，在后的将要在前。”等一下，我最后要问一位同学，高科哪一位？高科等一下最后记得要让他回答这个问题就是前面30节说在前的将要在后，在后的将要在前。可是到了耶稣讲完以后，耶稣的结论16节那在后的将要在前，在前将要在后，一不一样？各位一不一样？回答我。要喝咖啡吗？一样还是不一样？有人说一样嘛，只是把前后对调一下。在前的将要在后，在后的将要在前。这个在前。先看19章，那个在前的是谁？是指谁？你要知道将在后那在后的要在前，他在讲谁又讲完以后呢，就说那在后的将要在前，那后是指谁？在前的将要在后，那个前的就是指谁？高科。不要现在回答我，等一下下课你还有苟延残喘的。我只是先起个头让你们等一下休息的时候不要忘了时间不要得意忘形我的书的第4章、第3章、第4章开始第4章、第5章都在讲灵异解经灵异解经就是
1000多年啊，教会历史到现在2000年嘛，大概大部分时候灵异解经是主流派，大部分人是喜欢灵异解经的，所以我就示范很多灵异解经的好玩的地方哈。那针对比喻的问题哈，我们来看看灵异解经的人他们怎么样的处理比喻哈。解释比喻的时候，我的书这么写，我直接念我的书稿啊。他说最大的缺点，灵异解经最大的缺点是他们很细节的锱铢必争的为比喻的每一个细节找那个替换的意义。替换的意义说，这个角色是代表什么？这个动作是代表什么？就是好撒玛利亚人，这个旅行人是代表谁？被强盗打个半死，那个强盗是代表谁？那我明天要处理他。然后祭司利未人经过了不理他，那代表是什么？他是从耶路撒冷下到耶利哥，耶路撒冷代表什么？耶利哥代表什么？然后撒玛利亚人出现，男主角出现，那撒玛利亚人是指谁呢？把他扶到客栈然后先是用酒把他处理伤口嘛，最后把他扶到客店。那客店是代表什么？就交代客店的主人说：“你好好照顾他，我回来有赏。”然后留下2000银子。那2000银子代表什么呢？每一个细节他们都不会放过，锱铢必争，替每一个细节找那个替换的意义，就有点像解密码。就每一个字它背后有一套大学问的，就是细节他们都不会放过，但是却不留意上下文的文脉，文脉就是上下文。上下我已经告诉各位了，他针对彼得的心态，彼得又是针对那个少年官最后他做的抉择哈。那所以你要留意上下文脉，会影响你的主题，影响你的信息，影响整体经文的重点那也就是说，灵异解经家他们不管大的局面、大的方向，他们也不理会耶稣在这些比喻里面，他究竟要告诉听众什么信息。是针对什么问题反而是舍本逐末，因小失大，忽略了大方向、大重点、大信息，只在小地方钻牛角尖。那我们明天会做他们最典型的撒玛利亚人的比喻那我们现在在处理进葡萄园工作的比喻那我就先开个头，等一下你们休息完以后那我们就开始讨论进葡萄园工作的比喻，然后最后高课回答我刚才那个问题。进葡萄园工作的比喻是厄利根，厄利根是灵异解经之父灵异解经最有名的就是他们是师徒相传下来的，格利勉，然后厄利根，然后厄利根传给奥古斯丁，奥古斯丁传了1000年以后找到一个传人叫马丁路德，通通逃不出那个灵异解经的，我不敢说魔掌。那是厄利根，他们说最精心制作的灵异解经代表作就是进葡萄园工作的比喻当然也包括好撒玛利亚人的比喻了。好的，那他说葡萄园的主人给我1分钟葡萄园的主人当然是上帝，非神莫属。就分了几批工人，5批工人，对。第一批是清晨进去工作的第二批是什么时候他用古代的一个世出的第3批是五正，第4批是有出，第5批是什么？真出的。分5批你知道厄利根怎么解释？他说第1批是指挪亚时代到亚伯拉罕时代的人，他真的很会扯错了。然后第1批是从创世纪到挪亚，第2批是挪亚到亚伯拉罕，第3批是亚伯拉罕到摩西，第4批是摩西到约书亚，第5批是约书亚到耶稣基督的时代。就整个圣经所有的时间表全部都被他守住了，都没有漏网之鱼。那就要给工钱1天的工资就是1000银子那1000银子代表什么意思呢？它就代表救恩，然后就停止了，就不用再解释了。也就是说，从创世一直到今天，所有进葡萄园工作的人都有可能得到救恩。所
以我们等一下就是要针对耶稣讲这个比喻的动机，他要纠正的心态，然后带出神学，神学就是信实，然后反省在我们身上，我们是不是常常也有的这样的心态？我们休息10分钟。